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耳根创作、头陀渊、小桃红为您播讲的一念永恒，后期制作平海林风，第424集奇异试炼。几乎在白小纯被这狂风卷着离开了橙色彩虹的同时，因着橙色彩虹内的惊天风暴，此地所有参与试炼之人全部都骇然地急速离开。如此一来，在这星空道极榜外，这些被逼离开之人出现后，一个个原本应该是愤怒的，可在他们的脸上却看不到愤怒，看到的只有不可思议与震撼。这白小纯修炼的什么功法呀？那诗人竟主动把他送到了出口，这怎么可能啊？这赤色试炼里他游泳过来，橙色试炼里诗人相助，这此人什么来头啊？聒噪之声此起彼伏时，代表白小纯的星辰此刻已冉冉升起，从橙色彩虹上升到黄色彩虹中，与那数千星辰同在一起，这代表白小纯已名列五千。此事引起的震动让更多的人纷纷不惜花费贡献点去关注白小纯的闯关。此刻的黄色彩虹内，白小纯刚一出现立刻就感受到了冰寒还有地面的震动，他的呼吸渐趋平稳，此刻目中还残留着茫然。之前在橙色彩虹内的一幕幕他自己也觉得不可思议，此刻回想起来还有后怕，尤其是那诗人最终改抓为灰，还有他们彼此产生联系后浮现在白小纯心中的感受，这一切都让白小纯深吸口气。星空道极宗内藏着太多的秘密了，这诗人明显是一个族群，可却被限制在了那里，这星空道极宝怎么看都是一处巨大的监狱。白小纯后怕之余也有振奋，他明显地感觉到自己修行这人山诀比之前更近了一步，只要我这一次进入前一千，换走七色雾海草后炼制出丹药，我有很强的把握可以修成人山诀。白小纯激动中看向这黄色的彩虹世界，一眼看去后，哪怕经历了赤色岩浆海、橙色食人斗之后，白小纯依旧被自己所看到的这处世界深深的震撼，被星空道极宗的手笔再次的镇住了。这片世界很小，只是一个房间而已，房间内有一个赤着上身的大汉，额头绑着一道红绳，一只手拿着铁钳，铁钳夹着一根赤色的烙铁，烙铁下方是一个长条形的水池，水池内存在了乌黑色的液体，阵阵难以形容的冰寒气息正从这乌黑的液体内散出，这大汉的另一只手挥舞一把巨大的铁锤，正用着全力不断地砸在烙铁上，轰轰之声震耳欲聋。这大汉是一个铁匠，而这房间赫然是一个打铁房，而白小纯此刻仿佛是被缩小了无数倍，所在之处竟是在那铁钳上。或许也不是白小纯被缩小了，而是这房间太大。这铁匠呢是一个巨人，其身体的庞大程度似乎与那食人不相上下，每一次铁锤砸落巨响滔天，震动惊世。白小纯面色苍白，脑海是嗡嗡的响，被这一切给吓到了，他身体哆嗦了几下，抬头时看着那巨人般的铁匠挥舞铁锤，低头时又看到自己前方铁钳外那赤色的烙铁，白小纯吸了口气，又低头看向下方的水池，这水池在他眼中与大海没有什么区别了，
白小春立刻纠结，半晌后他狠狠地咬了咬牙，猛地冲出，直接就踏在了那赤色的烙铁上。刚一落下，他就感受到了高温从脚底升起，赶紧的修为运转，猛地前行，一路玩命狂奔，白小春都快要哭了，这里实在是太烫了，他不由得滋儿哇乱叫，不断的跳起来，有心飞行，可此地却是净空的。他不但要承受那高温，还有铁锤落下时的震动，尤其惊人的是那铁锤的落下，在他眼里不亚于一颗星辰砸落。要是不小心被砸到了，白小春知道自己就算是肉身再强悍，也必定是形神俱灭。啊，要死了，要死了！啊，烫死你白爷了！白小春惨叫，这里的高温明显超越了赤色彩虹的岩浆火海。白小春不知道别人是怎么过去的，可他记得，这黄色彩虹后的绿色彩虹上，只有1000左右的星辰。这就说明整个星空道集宗内只有1000左右的结丹修士才可以闯过这一关。1000的数量与磅礴的星空道集宗比较，实在是微不足道，也可以看出这一关的艰难之处。不过白小纯的速度飞快，本身又修炼了寒门养念诀，此刻身体的寒气都集中在了双脚上，如此一来，他虽感受滚烫，可却明显的不影响前行，一路疾驰，速度飞快，竟没过多久就跑出了近30%的范围。啊，再快一些，再快一些！白小春还是觉得慢了，此刻如热锅上的蚂蚁，疯了一样的飞奔。可在外界的那些观望者，却是一个个都睁大了眼睛，吸气声渐少，屏气凝神起来。他们见过很多人闯着第三关，甚至其中有个别人自己也都尝试的闯过，知道这第三关的艰难。平日里看其他人往往在这第三关时都小心翼翼，耗费时间很多，因为绝大多数的时间要放在观察上。毕竟这一关考验的不是速度，也不是抵抗炎热的能力，而是震动，要借助那铁锤落下后整个赤色烙铁的震动，通过这种震动来分散高温的同时，也借助这震动使得自身加速。若是能完美的做到每一次前行都恰好是在震动中，那么这一路走去不会被烫到丝毫，甚至通过这一关更可以考验修士灵识的灵敏程度。若是能达到入微，则度过这一关难度也会降低不少。古往今来还没有一个人在这里如白小春这样是依靠蛮力，根本就不考虑震动，强行的飞奔。这白小春他此人绝对是朵奇葩呀，不走寻常路啊。这外界众人一个个面面相觑，神色都泛起了古怪，看着画面内的白小纯如一个被烧了屁股的兔子一样，一边嗷嗷尖叫一边飞速奔跑。尤其是他们可以听到白小纯的嘀咕之声，一个个在听到后神色更为怪异。什么破试炼啊，这考验的是什么呀？比谁更扛烫吗？烫死你家白爷了！这其他人都怎么过的呀？估计一个个比我还不如吧，一定是哭爹喊娘嗷嗷叫跑过去的，甚至说不定还有的爬过去的吧。白小春都快哭了，不断的飞奔时他的速度是越来越快，也就是一炷香的时间竟直接走完了70%。还是我白小春厉害啊。白小春眼看自己走完了大半，立刻惊喜，虽依旧烫得不断尖叫，可明显的愉悦了很多。还别说，这么烫烫脚还挺舒服的。这一幕让外界众人一个个沉默了，全部呆呆地看着白小春以这种野蛮的方式
似乎要度过了这很有难度的第三关。这要是让他过去了，没天理呀！外界众人在这沉默中，有人不无嫉妒地恶狠狠地开口：该死的，这第三关怎么能这么快？这里不是要依靠震动吗？有人开口后，其他人也都陆续地传出话语，眼看着白小纯已跑过了九成范围，距离终点已很近时，一个个说不出是酸还是无奈。白小纯也在得意，可就在这时，突然的他觉得不对劲儿，这烙铁怎么动了？白小纯诧异时，外界关注之人一个个都瞪大了眼，甚至还有人明显的露出惊喜的表情。只见在这第三关的世界里，那正在打铁的巨人似觉得打铁已经完成，于是拿着铁钳的左手竟抬了起来，向着水池内的乌黑液体竟直接伸了过去。封铁了，要封铁了，这白小纯倒霉，居然遇到了封铁。十次里能出现一次的封铁，竟被这白小纯遇到了，运气好啊。这外界众人忍不住幸灾乐祸时，白小纯在这赤色烙铁上惨叫了起来。他也看出了这是怎么回事，可根本就来不及反应，那巨人已将烙铁伸到了在白小纯眼中的乌黑寒气大海内。不要啊！白小纯立刻的向后狂奔，可他距离这烙铁的尖端已经很近了，此刻还没等跑出几步，七彩玉佩都没有来得及取出，立刻就被那烙铁带着直接没入了乌黑的寒夜内，惨叫声也是戛然而止。本集已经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请您多多点赞评论，喜欢请订阅此专辑，转发到朋友圈，谢谢。